现在慢慢的闭上你的眼睛，轻松、舒服的坐着，或者是躺着，自然的呼吸，从你的鼻子或嘴巴慢慢的吸气进来，慢慢的来到你的腹腔，再慢慢的把气往上，从你的鼻子或嘴巴带出去。观想温暖的阳光照耀在我们的脸庞，还有全身，自然舒服的森林里，很多的芬多精、负离子包围着我们，一切都是那么的平和、宁静。自然的吸气与吐气，再放松一点。一切都是那么的自在。美丽的天空，绿色的大地，山林环绕着我们。再一次深深的吸气进来，慢慢的吐气出去。如果你想打开眼睛，慢慢的打开你的眼睛。如果你还不急着打开，你可以再静静的坐一会儿，